来看台中后里的七星公园区，今仔早起传出着公安意外，有2个71岁工人对这个6公尺高的鹰架摔落来，其中一个查某伤者是双脚骨折，也另外一个查甫人呢，伊是捌失去性命现象，加在是有救倒转来。台中市劳工局去到现场勘查，认为是无做好防护，依照违反这项法，上当会当罚到30万。一个看到媒体镜头，工人赶紧把铁门关起来，无愿意受访。原来这个工地发生有人落来意外，也阁是伫军方营区内。日早起伫台中后里的陆军十军团586里的七星公营区发生公安意外，每个工人拢受重伤。那71岁女性病人呢，高速摔落之后有肢体挫伤，那目前看起来是双脚骨折，需要住院开刀治疗。另一位男性病人也是从高处摔下来，他主要的伤势在头部，我们发现他的头骨裂开，有脑出血的情形。其中男性伤者有伤到头，伤势较严重，捌无性命迹象。经过急救了后，2个人拢暂时无性命危险。军方表示，当时进行的是营区宿舍大楼的新建工程，所向有工人落来意外，好亲像是伫关楼时间无细致。应该是外墙的一个粉刷还有整理。要求他们依照公安的规范来做实作，然后第二个，这个公安的意外，依照程序我们也有通报给那个劳工局。军方强调，除了查清楚原因，嘛要求包厢强化公安措施，也甲自主管理。意外发生了后，台中市劳工局嘛派员去稽查。劳检处已立即要求停工改善，并处新台币3万以上30万以下的罚款。台中市劳检处表示，初步了解，这个工地确实有违反安全准则，除了要求停工，嘛依照违反职安法对工程承包商开罚，并要求随改善。目前原来启动这载个案管理服务，和因相关的关怀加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